不一定有趣，但这里足够精彩。NBA 休赛期本来就是交易与签约流言最频繁的时期，虽然因为杜兰特的交易问题，许多球队在签约球员时有所收敛，但有些新闻却依旧劲爆，比如周琦可能签约快船队的消息，对于中国球迷来说，是一个重磅炸弹。自从姚明退役后，中国就没有几个能打 NBA 的球员了。易建联虽然具备个人实力，但其性格所致，无法承担中国球迷的期望。虽然林书豪的出现一度缓解了这种压力，但他毕竟只是华裔，聚焦所有中国球迷的目光颇有些名不正言不顺。可以说，中国球迷们忍的是相当的久了。欧洲球员们一直保持心血血液纵横 NBA， 诺维斯基、吉诺比利、托尼帕克等人退役后，诸如东契奇、约基奇等人又顺势崛起，甚至打出了超级巨星的表现，国内球迷还是相当的羡慕的。甚至当初周琦去火箭队参与训练，郭浩文、张镇麟等人打夏季联赛都能引发国内球迷们的热议，由此可见球迷们的热情。而这一次终于有球员能正式登陆 NBA 了，自然是值得庆幸的事情。客观来说，如果周琦真能够进入 NBA 的话，那么新赛季中国球迷们无疑又得到了新的主队。虽然近些年周琦一直饱受抨击，但也是国人对其恨铁不成钢的缘故。在这一次国际比赛中，周琦表现不错，得到了大多数人的赞赏。毫不客气地说，具备身体天赋的周琦，如今的实力已经堪称中国篮球运动员最后的遮羞布了，可能这也是快船队看上他的原因。据了解，周琦团队正在和快船队谈判，双方都有兴趣，可能是一份初步的双向合同或者训练营合同，后续有争取正式合同的机会。如果这次消息是真的，周琦真的能够加盟快船队，那么无论是给自身还是给快船队都将带来巨大的流量。如果国内球员有机会进入 NBA， 快船队是一个完美选择。现在外网已经开始传周琦有机会进入快船队了，从这消息的传播速度来看，可能也并非空穴来风，即便是一份训练营合同，那也有机会展示自己了，一旦能够表现出色留下的话，那简直太好不过了。快船队应该是 NBA 最值得去的一支队伍，甚至没有之一了。首先，快船队已经拥有了新球员，就像其老板鲍尔默所言，他们已经不再是其他队伍的附庸，他们将开展自己的历史与文化。周琦如果能够作为新球员加盟这种决心重新开始的球队，可谓是相得益彰。最关键的是，鲍尔默堪称 NBA 最豪气的一个老板之一，他完全不怕球队待遇不佳。而且本赛季快船队的实力已经达到联盟的顶尖水准，只要保持健康，他们就是总冠军的有力竞争者。如果周琦有幸加盟，运气好的话甚至可能得到一枚戒指，这就更加让人难以错过了。其次，科怀伦纳德与保罗乔治等核心队角色球员们的态度并不差，当年伦纳德与林书豪在猛龙队做过队友，虽然林书豪没有什么上场机会，但伦纳德还是向他表现过好意，可见他的态度。而且伦纳德对中国印象不错，他还录制过给国内播放的视频，品尝过中国美食。保罗乔治与中国的关系也是相当友好，他曾经来中国时与饭店门口的铜王八来了一张合影，并且数次夸赞并推特点赞国内的后卫球员。最关键的是，他在联盟中口碑不错，与大部分球员交好，情商也是相当的高的。在这两个大佬手下打球，周琦如果能留下的话，也不必担心更衣室境况问题。最后，快船队目前是真的缺少一个具备机动性的内线，目前快船队的中锋只有祖巴茨。快船队放走了哈腾，用最后的中产签下了沃尔，意味着他们没有什么其他的空间去签约其他内线了。截止到目前，快船队仅仅剩下祖巴茨这一个中锋了，在内线的储备方面还是有些薄弱的。作为一支要争冠的队伍，他们需要多样化的战术与不同类型的球员加盟。而祖巴茨虽然个人性价比超高，但他说到底还是一个体型庞大的内线，很容易被对手的小球战术点名教训，所以快船队也是需要一个机动性内线作为替补的。科文顿虽然能够顶替小球五号位，但好钢用在刀刃上，他的出场还是要在关键时刻，常规赛不能让他在五号位上顶太久，容易受伤。所以快船队同样需要一个替补内线，最好像是篮网队的克拉克斯顿，就是能打小球战术的年轻内线球员。那么快船队为什么会考虑周琦呢？
主要原因就是周琦的体型与运动能力也不差，打法也颇具进攻威胁。如果他能留下的话，凭借着特殊的体型与天赋，未必不能在快船队占据一席之地。快船队签好万好，还需周琦努力。快船队既能给周琦出场时间，又能让他待得舒服一些，又是曝光率非常强的大都市，甚至还有可能随队获得总冠军，可以说没有什么缺点。当然，虽然快船队签好万好，但周琦还需要努力，毕竟他可能要跟摩西布朗竞争最后一个大名单名额。快船队的主要目标还是夺冠，所以他们更倾向于能带给他们更强实力的球员。只希望周琦加盟快船队这个消息能够让所有人都如愿吧。离杜兰特申请交易的日子已经接近一个月，期间联盟半数球队向联盟提交了交易清单，但是篮网坚持索要一个全明星外加四个以上的首轮签，最终杜兰特的首选下家太阳续约艾顿，宣告退出了交易。而就在今日，迈阿密先驱报的记者巴瑞杰克逊报道，热火提交以洛瑞、西罗、邓肯、罗宾逊以及首轮签为主体交易方案被篮网拒绝，他们宣布退出杜兰特的争冠战，以现有阵容开启新赛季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比尔体育的记者费舍尔报道，凯尔特人在杜兰特的交易上诚意满满，他们拿出了杰伦布朗、德里克怀特以及两个首轮签去交换杜兰特。费舍尔表示，这是绿军首次在交易中愿意送出杰伦布朗，况且布朗在今年的总决赛中打出惊艳的表现，在塔图姆陷入困境时，他总是能站出来帮助球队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费舍尔表示，在2018年伦纳德申请交易以及2019年浓眉申请交易时，绿军均拒绝在交易中加入杰伦布朗，最终导致绿军与这两位巨星擦肩而过。显然，凯尔特人是真心希望能得到杜兰特，来升级在进攻端的杀伤力。即便如此，篮网依旧拒绝了凯尔特人的提案，他们所要的筹码是杰伦布朗、斯马特以及三个首轮、两个首轮互换权，外加若干次轮签。显然，篮网狮子大张口直接下退凯尔特人。那么，杜兰特的交易真正值多少呢？不可否认，杜兰特依旧具备联盟前十的实力，在攻防两端都能做到无视身高，进攻端更是实力顶级。但是杜兰特已经34岁，保持巅峰也只能是2年，而后他的状态将急转直下。而布朗才26岁，正值巅峰状态，尽管布朗在技术层面需要进一步雕琢，作为一个持球型二号位，他的护球能力也需要进一步加强，在组织上还不够出色，但是布朗时时刻刻都在学习和进步，这是他最可贵的品质。对于外界的批评，布朗总是会虚心接受并很快改进。同时，布朗的性格坚毅冷静，很少在场上做出冲动与出格的举动，这样品质的重建和心不正是篮网管理层所需要的。但是即便如此，篮网管理层还是拒绝了凯尔特人的诚意，这也能说明两个问题。首先是篮网不想将杜兰特直接交易给自己的竞争对手，为自己在东部打造一个无法击败的敌人。其次就是篮网并没有真正打算交易杜兰特，或者说篮网希望球队以现有阵容在新赛季冲击总冠军，而从目前的形势来看，第二种的可能性比较大。让我们重新捋一捋杜兰特的交易传闻始末，就能知道蔡老板作为上任的招式有多狠。造成篮网如今局面的始作俑者是欧文，巨星特权加上兼职打球，导致哈登离开，篮网的战绩一路下跌，最终导致球队在季后赛首轮被横扫，这让篮网管理层怒不可遏。在欧文的续约问题上，篮网开始展示强势的一面，坚持以2年短约去续约欧文，且不愿意提供顶薪。这个时候，杜兰特却打破行业规则，站出来为欧文鸣不平，这也触发了蔡老板的底线。与其说杜兰特主动提出交易申请，不如说篮网已经决定将球队的矛盾彻底摆上桌面，公开化。他们宣称杜兰特和欧文可交易，而后静听各方报价，也让杜兰特、欧文看清自己的交易价值，感受一下深陷交易传闻的苦楚。而篮网也很聪明，你杜兰特不是恃才傲物吗？我就将你的交易价值定义为历史级别，看看联盟29支球队有谁是真心想得到你。实打实的讲，从赢在当下着眼未来来看，布朗加上德里克怀特以及两个首轮签绝配杜兰特也是双赢的交易，但是篮网依旧拒绝，足以显示篮网想赢在当下，并且期待新赛季能冲击总冠军，而他们也有这个实力。就在今天，昔日全明星中锋霍华德宣布加入篮网，上赛季
他为湖人打了60场，场均6.2分、5.9篮板。虽然已经36岁，但是他在内线依旧能保护篮板，真实命中率为65.7%，排在联盟第31位。他能成为篮网在内线的重要轮换球员，而目前篮网的阵容也十分抢眼，控卫线有欧文和米尔斯，得分后卫上有塞斯库里、托马斯、埃德蒙萨姆纳，小前锋上有杜兰特、乔哈里斯、爱德华兹，大前锋上有本西蒙斯、 TJ 沃伦、罗伊斯奥尼尔，内线有克拉克斯顿、夏普、霍华德。显然这样的实力足以能战胜任何球队。最新的报道显示，欧文和杜兰特目前在洛杉矶一起训练，而篮网管理层也期待二人能在交易传闻中重新认识自己。毕竟任何一支球队得到杜兰特都要付出巨大的代价，这也会让他们的元气大伤，新赛季夺冠的概率还不如篮网。更绝的是，蔡老板将欧文的交易放在杜兰特之后，更能说明篮网并不打算在今年夏季拆散球队，这样做只会便宜火箭，自身落不到一点好处，而杜兰特和欧文双双被摆上货架，无疑也极大刺激二人的荣辱心，激发他们在新赛季的斗志。而由于杜兰特进入交易市场，联盟多支球队的交易也受到影响，被迫推迟，像热火、绿军、湖人都深陷其中，更衣室和鞋势必受到波及。蔡老板这一招可谓是一箭三雕。最后，大家认为，如果杜兰特、欧文留队，篮网争冠的几率排在联盟第几呢？好了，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、订阅。我是侃球爷，咱们下期再见。